少量五花肉切小块，韭菜头切段，蒜碎，姜末，干辣椒，指天椒圈，紫苏切碎，白豆干切条块备用。干辣椒要记得去辣椒籽哦。水烧开下白豆干煮2分钟，捞起控干水分备用。锅烧热，下少量清油，再下五花肉，煸出油脂，下姜、蒜、干辣椒爆香，再下豆干炒干水汽，加生抽、蚝油、白砂糖、紫苏，30毫升的白开水，翻炒1分钟。再下韭菜头、蒜碎、指天椒圈、盐，翻炒1分钟，装盘即可。非常清新、香口又下饭的豆干做法，快来试试吧！